小英，哎，聪明哥，你怎么来啦？哎呀，我问了你们家邻居，问了好几个才找到这里。你在这里做什么呀？这个拿来做什么的？哦，拿回去做药材的是吧？哦，要完了吗？哦，这里已经弄了这么大一两捆了。好吧，好吧，那要不我帮你弄一下。还有多少吗？好吧，好吧。你上来干嘛呀？我上来给你一个惊喜。什么惊喜呀？你回去就知道了，回去就知道了。怎你么先弄神吧，先秘弄呀？了，我们就拿回去。小英，要背回去了吗？对，把这个背回去就可以了。哦，三捆是吧？对，3捆。那要不我帮你抱一捆吧？这捆我给我嘛，给我。没事没事，背的话要轻松一点，就是说。那你背3捆会不会太重了？帮你扶一下哈。这个大概有多少斤啊？20-30斤的，很轻的。哦，那不是很重哈。好，走吧。慢一点哈。好。小英，你快点啊！是很重吗？要不我帮你背一下吧。重了，这个20-30斤不重。好吧，好吧。对了，聪明哥，刚才你说给我的惊喜是什么呀？惊喜啊，回去你就知道了，先保密哈。搞得这么神秘呀？对，回去就知道了啊。慢一点啊，好。进来吧。小英，先别进去了，你跟我来。你跟我来，跟我来，快点。看一下这个房子怎么样？这个房子是这样的，以后你就是这里的主人了。来，给你。这样不行啊，成敏哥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我跟你说嘛，我今天你已经帮了我那么多了。你先拿着，你听我讲。然后是这样的，我昨天去问了你们的村长，然后这户人家呢是搬出去了的，现在没有人住。我就跟村长让把那个主人家的电话给我了，我跟他都协商好了。我把它租下来了，以后就是这里就是你的家了。来，钥匙给你。不行啊，你都已经帮了我那么多。没事的，没事，我带你进去看一下吧。来，进来。我今天早上来的时候简单的打扫了一下，你住进来的时候自己再打扫一下啊。打扫很干净。带你去看一下，进来吧。这房子好好看呀。对，我今天早上来的时候简单的打扫了一下，然后这个衣柜的话可以放衣服的。就平时你们不穿的衣服都可以放在这里，连件电视都有的。怎么样，这个房子很好看啊？将就住一下嘛，打扫一下。这有一个房间，然后这个房间可以把它打扫出来给弟弟妹妹住。然后这总共有4个房间，你可以挑一个房间来自己住，那个地方那个房间也可以。然后这个房间的话，过来看一下。这个房间以前这个主人家是开小卖部的，以后合适的话你也自己开个小卖部，这样方便一些。你看这里货架这些都准备好了的。谢谢你啊，聪明哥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出来吧。还有沙发这些也可以将就可以用的。对，可以将就用。我带你去看一下厨房吧。对。而且这个坝子你看都打扫出来了，然后水管在那个地方，看到了吗？那个地方啊，这边是厨房，对，没怎么打扫哈，这个地方你要自己打扫一下。没事，我们可以自己打扫的。还有最后面是做饭的地方，你看这户人家走了过后就几乎没怎么打扫了，我今天没来得及打扫，然后你就自己打扫了。小英，来，钥匙就交给你了，以后这里就是你的家了哈。谢谢你啊，聪明哥。你要经营好你们的小家庭啊，照顾好弟弟妹妹，反正你们以后需要什么，你直接跟我讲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你已经帮我那么多了，我现在有住的地方已经很好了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不客气哈。这个钱多少钱我一共还给你？不用还了，不用还了，我都是心甘情愿帮你的，只要你们过得好，过得开心就可以了。
啊。我都不知道怎么感谢你了。没事的，没事的啊。你好好，就是待会儿有时间你就好好打扫一下这个房间，还有那个厨房那些，把它弄出来以后就可以在这里做饭吃了，以后就不用再回去住那个柴房了，知道吗？那里全是灰尘。没事的，没事，我还有事情，你也去忙你的事情吧。我下次，反正我有时间我就上来看你们啊。好，拜拜。